4月10日，王晶发文悼念黄树棠，又一位好艺人离开了。他是黄树棠，你可能只记得他在红西关和我和僵尸有个约会的演出，但在年轻时他有机会成为巨星。在 TVB 他是古龙剧离别沟男主，楚留香的中原一点红，更是徐克处男电影蝶变男一。但人人际遇不同，他在大声浪中没上去，变成性格演员，但可断定他是位好演员。据悉，黄树棠在知名武侠剧《楚留香》中饰演经典杀手角色中原一点红走红，并从1970年代起出演多部电视剧，拥有许多死忠影迷。令人遗憾的是，同样在《楚留香》中饰演胡铁花一角的吴孟达，2月底才因癌症病逝，才过一个多月又传出不幸讯息，让许多剧迷十分哀伤。余文苏弟整理报道。喜欢就订阅呗。